过去一周来，电动车大厂特斯拉 Tesla 的股价重挫 12%， 原因仍旧不脱生产顾虑、死亡车祸调查、自驾车未来蒙上阴影等。除了这种种就忧之外，另增添一种新愁，特斯拉债券也大跌。信评机构穆迪 Moody's 将特斯拉信用评等从 B3 降至 B2， 且展望为负向，理由是 Model 3的生产达不到目标，同时财务状况吃紧。特斯拉烧钱和债台高筑不是新闻，但突然间投资人觉得事态严重。何以至此？巴龙周刊 Barron's 的分析指出，特斯拉并非个案，预料未来数月会有更多企业发现自己陷入类似的情况。利率升高加上美国景气循环已进入陌生段，意味高债富公司的股价开始承受下跌压力。当前的大环境倾向奖赏相对而言债富较轻的个股。近几年来，上市公司的债务一直不是投资人关切的焦点，因为在联准会 Fed 维持利率在历史低点，美国十年期公债殖利率也涨不动之际，资金成本低到几乎可免费取得，让企业能大肆举债投资扩张，无需担心借贷成本。但现在不同了，十年期公债殖利率已比一年前攀升 0.36 个百分点， Fed 的基准利率也从1%提高到 1.75%， 借贷成本已逐步回升。Edward Jones 分析师华恩说，即使利率只是还缓攀升，也可能对高负债企业构成压力。特斯拉电动车发生车祸，图美联社分享。